今天是2025年5月31日，这里是嘉义的布袋。刚刚看完太圣宫，在旁边有一间庙。在旁边有一间庙，我就顺便进来看一下。布袋的庙也是很多。这间叫什么庙？看一下。现在是上午的11:24，这里是嘉义的布袋。经过这间庙叫什么庙？顺便进来看一下。盖得不错，在太圣宫的旁边。既然有来有看到了，就进来看一看。这间庙叫金灵府。上面彩绘很漂亮。右边是天女散花，天女散花，中间一条青龙。左边也是天女散花的图。一个大金炉，香炉，一个大香炉。金炉是在右边。前面的广场很大，可以停车，停很多车。龙柱，这个龙柱雕刻得很精致，还有雕刻人物。这里麻雀太多，所以都用铁窗、用纱窗围起来。石狮，金灵府供奉铁虎千岁，右边福德正神，左边祝生娘娘。铁虎千岁，很少见到的神明。门神是用浮雕的，所以这间应该算是比较新的庙。上面有画了天官赐福的图。左边是福禄寿全。庙的摆设算是很简单。这是金灵府的严格。主神是供奉铁虎千岁，还有张虎太子千岁、观音佛祖。这块严格是97年立的，97年。
右边是供奉福德正神。福德正神。铁虎千岁。很有威严的铁虎千岁。旁边也有好几尊神明。这是祝生娘娘。庄严的祝生娘娘。这是供奉神明的名称。上面2个大藻井。旁边这间，这是蔡姓宗祠。蔡姓宗祠应该是跟这间庙有渊源。麻雀飞来飞去。乡下都是这个样子。这是一个淳朴的乡下地方，前面过去就是海了。布袋是一个靠海的地方，好多麻雀在上面飞。今天这间金陵府就介绍到这里。